有仙境哎！不妙，各位！你们也知道，我来一定。不可能！我好怕呀！不对，完了，我输了，肯定输了。你们几个要押韵的我的货，看，身手不凡的小玉一路保护你们。啊！我的脚被他踩了！呀！又给我踩了！啊！回忆瘸，可勿念。 黑营养，饿了先吃糊。本节目由南方黑芝麻糊独家冠名，充电5分钟，通话2小时。本节目由 OPPO R7S 拍照手机特约播出。位于云南西部的普洱，是普洱茶的重要产地之一，也曾是茶马古道上的重要驿站。普洱的矿产资源丰富，森林覆盖超过 67%。 是北回归线上最大的绿洲，素有"怀金玉榜"之美誉。像这种字儿，我轻易我都不敢念。哇，这个没有这样子。我有看。哇，真的有仙境哎！还冒烟儿，不妙，各位，我们又看到我们那个不是冤家不聚头的人了。 你怎么一直阴魂不散呢？这该不会又是你的地盘了吧？你不睡觉吗？来坐下。情调还可以啊，不错嘛。哎呀，今天跟我们来文的，早该如此好吗？你们也知道我来一定没什么好事儿吧？不一定啊，你来我们就有饭吃了吗？因为一路上我百般刁难你们。来就可以，哼，还不服了？ 我太丢人了，走！哈哈哈哈哈！哎，所以呢，今天也会交给你们一个很大的任务。西游师徒需要找到普洱大师李兴昌，拿到茶饼，并护送至翁丁村，放在神树上，任务即为成功。好吧，那我们走吧，再见，牛王。不送。 这都是茶呀，是吧？摘下之后晒干吗？对，好像只能摘嫩芽。哦，老先生在那儿呢。封起来了。你们觉得李先生会不会请我们喝一些好茶？我觉得他如果不拿出来，我们也要慢慢的让他拿出来。<笑>有人吗？有人吗？ 李大爷，你好，我们特地来找您的。您是李兴昌先生吗？对，你好，很高兴认识你。你好，在炒茶。普洱茶又称黑茶，因产于云南普洱府而得名。古法制作的普洱茶工艺需要经过采茶、杀青、揉捻、晒干等7道程序。 我们可以炒一下，我们可以炒一下。哇，你可以试一下，但是这个锅很烫。不要碰到锅底，不要碰到锅底，不要碰到锅底，会马上起泡的。我跟你讲，走了一路有点渴。没接你话。大爷，我们有点渴。这个茶叶是养生的呀，好香。经常弄在房间儿中，是吧？哎，我想问一下李大爷，那你们炒茶的时候自己喝的是茶吗？就一边喝茶一边炒茶。 工作的时候当然不喝了，你要喝要渴了以后再去喝。我们有点渴，稍等一下。任务吧，年轻人就是没有耐心，要学学茶道。对呀，这个呢就是让你们送到
这个翁丁村的茶叶，翁丁村，哎，对对，把这个茶叶要送到翁丁村的话，路途上非常惊险，啊，传说呢还有一些盗匪呢会出现，哎，盗匪盗我们什么？不安全，那我们怎么办呢？这个情况呢，就是说我建议你们还是到我们当地哪科里。哪科里？对。我觉得最难的不是要去找这些人，最难是要找一个姓李的大爷。你这样子，包括呢？写一下。用包括咱记一下吧。一二三，哪科里的荣法马店，找一位姓李的大爷，他们对。从这里到翁丁村这段路途呢比较熟悉啊，所以的话组建一个马帮帮你们护送这些东西过去，就能保证你们的人身和货物安全。好好 好, 好的，走，谢谢您，那我们电话联络，谢谢，好，电话联系，谢谢。纳科里荣发马店始建于1831年，是古普尔南行的茶马古道上一个重要的驿站。为了确保沿途的安全和顺利，西游师徒必须到纳克里荣发驿站找到对路途熟悉的李大爷，寻求他的护送和帮助。看到一老一少，那肯定是李先生了。你好，那个应该就是李大爷了。请问哪一位是李先生？李老师。李老师，你们找他干什么？这个牛魔王给我们这个。对，他让我们要把茶送到翁丁村，翁丁村放在一棵树上。就是我了吗？就是您啊！对对对对，上来上来上来，师傅。然后他说这一路上很不安全，所以需要你的帮忙，要你陪我们去。对对对对对，一路险恶，只有您能护送。我已经是要去那里。哦。我顺便回去给你带去嘛。好，太好了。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我可以带你们去看看马嘛。好，看看马，把东西放着嘛。好，李大爷，那我们就随意的放了。哦，放了以后，我领你们去看马。那要挑什么样的马才算是它可以？是要挑比较温顺的吧？对对对，不能不乖的吧？对对对，要比较温顺一点。马就是在那点嘛。我正好五匹马。一二三，六匹马。六匹。这个钥匙走牛不往拿走啊？什么东西？那是上面写那个钥匙马被锁了，牛魔王给锁了。西游师徒必须为一马解锁，才能出发上路。按照地图提示，找到5个任务点，并完成指定任务，即可获得打开锁的方法和一张拼图碎片。成功拼出5张拼图，即可获得第6个开锁方法所在的位置。我看他就是闲的，对，给我们找点事儿。对，我们就分2波，一波人往回头走，一波人往前面走，不就是到了吗？可以啊，就是怎么分？我们黑白配吧。好，黑白配，解释一下，黑白配，咱俩好，走吧，瓦扎兄弟，就过去就是。走吧，你看，这儿肯定就是瓦扎兄弟啊！哎，找到隐藏在玉米中的钥匙，玉米，哇，这哪有玉米？哎哎，我们每个都抖一下好了，你要一个一个把它拿下来是吧？对，就把它全拿下来，然后就可以看到了。哎呦，姐，你推的时候要看一眼啊，有没有那个？那如果钥匙的话，它会有响声吧？但是它掉在玉米上，应该没有响声吧？这还有个熟的。哎，它是不是熟玉米就有希望啊？哈哈哈哈哈，不是，你哈哈，我刚才找到一个熟的，但没有。这儿。对。哇！就在这个里面。那我们找到了。对，钥匙。好，一个。
还有一张碎片，这个没用。有，这个我们要五张拼成一张。那这还有一点呢？哎，这从哪儿掉下来的？放口袋里吧。走。哪儿是墨子坊？这儿。就那儿啊。找到隐藏在水墨坊的数字密码。这当然不算了，这只有这一个密码吧，不可能那么多密码。飞机上就找到了吗？啊，这样就找到密码了。你在哪里找到的？就贴在那个墨上面啊。会这么简单吗？可是这里有个三呢，会是这个吗？月月。哎，我确定哎，我觉得我有找到。19536，还是63，或者19563，或者63195，或者36195。对对对，反正就这几个。走，下一站。来，下一站。耶，不错嘛。漂亮。好，找到。那么快？还好没浪费几碗。还有一个卡。啊？到这个钥匙的还有一个卡。啊，卡给我。是的，嗯，卡给我。哎，瓦家兄弟。怎样？这个框里面，啊，就是给你60秒时间，嗯，就记住里面摆的东西，60秒以后我会撤走一样。那你要是拿，你要是拿了一条项链，我们根本发觉不了怎么办？那个小的我不会动。啊，你会拿走一样？嗯，对。然后让我，你来告诉我，什么没有了是吗？啊，对。你拿走几样？每次拿一样。几次？每个人有3次机会。你要先还是我先？我先好了。好，现在都清楚了吗？清楚了。我准备开始了。我需要记60秒是吗？嗯，对。那我现在开始计时。谢谢，加油，月月。好的，可以了，可以开始计时了。完了，我输了，肯定输了。答案在这里不？答案在这里。这。我一直在看这两边，你一直强调跟我说这两边，这两边。这个区域里面，游戏规则就是这个区域里面。你还有两次。你还有两次机会。
来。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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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始计时了哈。好，记吧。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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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到了时间了。好。好，你出去，我去走一样。不用关门，我也不会偷看的。这也太简单了，你哎，你可以换一个，要不然太简单了。那不要了。啊？你要增加点难度是吗？那你太简单了。我可以试一下。我什么队友啊？我是。啊，可以了，谢谢。准备好了吗？好了，开始计时了。哎，这边有一个女人，是不是？确定吗？确定，这里有一个女人，像有点像她的女人。就这边有一个东西，确定。好，恭喜。耶！我就说嘛，我就说，我跟他说我是太简单了，你。什么叫太简单了？哦，我猜对，就是我的太简单了，是不是？这是你们的碎片。嗯，对。这个还有钥匙在里面。哦 ，OK。接着下一关，谢谢，谢谢。好了，我们过关了。在鸡群中找到隐藏的密码，拿鸡群。我的个天！应该往要进去，姐，应该要进去。这有。冰封。鸡群中，绑在他脚上啊。但是你要抓住他。天哪！你会抓吗，姐？我没有抓过鸡啊，我抓羊我都哭了。我去抓它，然后你解它的脚好不好？好。我也没有抓过鸡。咕噜噜噜噜噜。轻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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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会飞。你们有没有听李爷爷说，他这个鸡会飞？咕噜噜噜噜噜。你们走开，跟你们没关系，你们走。咕噜噜噜噜噜。我好怕呀。没事，我来。咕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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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啊啊啊！快快快，姐！哎呀，快，你这样子，姐！咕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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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 ！OK OK OK OK。别怕别怕别怕，你看那么多集，只有你上电视。咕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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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噜噜噜噜噜。好，走吧。520。还真的，他还真的挺不错，一来就站在那儿让我们看见。还有一个密码。密码？我没有密码。哎，有一个密码是在那个纸的后头。520。可是不够啊。够了。应该是在河边，你看这儿，这个是关键嘛，有石头梯的那个地方。哎，那我们现在有三把钥匙，两组密码，我们只剩最后一把钥匙没有拿到，应该就在这个地方。走。是这个房子？这个？嗯。是这个房子吗？应该就是吧。可是怎么像拍恐怖片？真的是恐怖片的感觉。钥匙在哪儿？
这是要说，这应该就是这个吧？对，就用这个打开那个。对。牛魔王，你干什么？牛魔王，好大的胆子！我让你们秘密押送茶饼到翁丁村，你们竟然找到马伯头帮忙，搞得世人皆知，我非常生气，所以我必须要给你们一些惩罚。你们进这个屋子容易，出去却非常的难。你们虽然看到了这把钥匙，但是这个屋子里面机关重重，你们必须要靠你们的聪明才智和逻辑推理能力找到开这个门钥匙的密码，才可以逃出这个屋子。哦，开那个门啊？对。哦，我知道，我们现在一定要把这个打开，所以要找到这个的密码。这是个密码锁吗？对，这是一个密码锁。我觉得我们先要搜索一遍，有什么东西是觉得我们用的少。好。然后大家在一起梳理一下。是不是上面还有啊？这个你看都是观音哎，哎呀，快，都是观音是啥意思啊？该不会我们还得要走到楼上吧？楼上有什么吗？这里有很多书哎，这个书上面会不会有什么数字啊？肯定。哎，几根蜡烛？一二三四五六根蜡烛。嗯哼。几个观音？两个观音。上面还有观音。上面还有观音吗？没有。你觉得直接把箱子砸了行吗？是动脑筋呢，这是。破门而出吗？这有个电筒哎。有。哎。哎，有钥匙。咦。哎，这儿还有一个，来给他开开。什么呀？这是七成木什么什么？没有，就四位数。啊，四位数。我大概已经知道是几位数。你看这个，你看这个，这是四，这是零，这是七，这应该是五。这是个什么字儿？我不是特别清楚。九吧。九吗？我们可以试一下。那什么四九零七是了吗？应该是这样子的。七零。九四。七零九四怎么会不对呢？肯定是七零九四啊，他肯定是个藏头诗嘛。还是你试试看七零九四，我怎么都打不开。不可能这么简单吧？可能。这个关起来试试看，这个尺寸的在这个里面是哪一张？哦，这么大。这张啊？这张？这一张太大。没有。就这两张明显是不一样的，明显是不一样的。应该不是这个吧？不会是这个放在上头吧？一样的。
可是还有另外一张呢。你再拿过来看。你看这个正好啊，你看。还有一张。也是这么大的吗？一样的。一样的。所以是跟观音有关系的。对，我也觉得要再烤一下，因为它底下有那个火柴。来来来，有吗？好像就是仙人指路哎，那山有一个编排仙人指路。仙，仙人指路。观音，观音刚才贴在哪儿？我们还原一下，刚才三张观音是在哪儿的？我知道。他的手在哪儿？手，这个手应该是这个手，这个手是往下的。还有一张呢？还有一张，这手指就刚才拿的那个钥匙啊。你看这儿吗？这儿。激光笔当初怎么挂的？就头在外边，就这样的。确定吗？然后反正就这些附近纸呗。激光笔跟镜子应该是有关系的，是反射的。姐，你往这儿打。这，哎，对，打这个，按照它的角度，它是过不来的。对，它应该是反到大镜子上的。姐，你再打。对啊。你别打月月，你借过。你别打月月的头。不是，我觉得姐不是你动的，是这边动的。我没动啊。那老师是不是？还不如我们直接照那个大镜子呢。哎，直接照那个大镜子，就又反到仙人上了。哦，那有个镜子。啊？等一下，我来去看看那个上面是什么。哎呀，哇！去看看那个上面是什么。哎呀，哇！啊！不知道。不是，因为我们需要有一个人上去，然后我接着找这个地方。他在这儿，对着哪儿？在哪儿？月月，折射到这块镜子上。他是从哪个角度折射过来的？就从那儿啊。这有个黑芝麻糊。你先拿下来看是什么。二维码。我们是不是要破案了？来，西游记。西游记在这儿。哦，对，刚刚那本书看一下。有提示吗？六。你看里面有没有划过或者折过？你翻一眼。我觉得跟这个有关。这是第几页？110。我去试一下。重见天日，重见天日，感觉真好。所有的钥匙都带了吧？走啊。结果呢？鱼翅找到了没有？都找到了，开玩笑呢。啊，好了，找到嘛，就是这个马的问题就解决掉了嘛。我们很棒的、哦，找到了。走。谢谢。那这个，我跟你们介绍一下，这个是我的老朋友啦，老弟啊。啊，老弟。老弟。弟兄兄的意思。弟兄。弟。李大爷，我们今天晚上吃什么呀？你们晚上啊，
我们现在吃什么呀？现在晚上了，吃饭吗？对啊，他们吃台了包。李大爷，那钥匙先放我这儿吗？你给我吃的。明天再开，明天再开。哎呦，饭来啦！吃饭了。哇！农家菜。哇啊！这是鱼。这个是那个小河鱼。我们这边煮面挂筋，那个繁星有挂筋。哇，这好好吃啊！但我要去洗个手。不用了吗？我洗个手。你们不行，我要洗个手。我就去跟他们说，不要都出来了，都出来会很怪。弄好了吗？马上。还差多少？迅姐马上就来了，说不定。傣族就是用手抓。您是傣族的？我不是傣族。但是我喜欢傣族文化，所以还是去了解他们傣族的那个风情啊。手抓，谢谢。他就是手抓饭。指引你会得到一份意外的惊喜。灯带，哎，阿雅他们呢？哇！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我们有礼物要送给你。对，我们策划了好久，我们一趟一趟的出来，我怕你发现。你有没有一点怀疑？对，我在想怎么是大家都去厕上厕所了。好，请寿星女孩来到这里。OK。好，请站在这边。Hello， 小顺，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亲爱的杏姐，生日快乐！小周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小勋姑姑。小勋，真的很开心可以认识你这个朋友。希望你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每天都快乐。所有一切你想要的都会通通的来到你身边，所有的事情都是最好的、最美的、最完美的结局。你是一个很好的人，也做了很多好的事情，所以我们以你为骄傲。我相信你不只是自己会平安快乐，你会带给我们很多的平安快乐。妻子啊，我亲爱的。生日快乐，我爱你。人呢？好棒！
确实没有想到，然后心里很感动的，就是你知道有那么多的朋友，那么多的人爱着你，对，很幸福的。嗯，最近因为西游的关系，所以阿曲有好一阵子没有见到妻子了。对。I hope you like it. Surprise! Happy birthday to you.我觉得那真的是很棒的礼物，她老公很用心，真的很感动。生日快乐！谢谢大家。好不好呀？好啊。要出发了哟，行囊已经准备好了。天哪，挺多东西的。把马解开就开始出发。好帅啊！还有在哇！好了，你自由了。好。好了 ，OK， 耶！我打开了一个，还有那边还有一个。嗨，你好，我们，我是阿雅，他是金世佳，我们现在帮你松一下，好不好？来，郑老师，你看你穿哪一套合适？不，我们先换衣服吧。先不上。慢，那有点小哎。好小啊，都不这个啊。走西游吧。点红花不要紧，点点点好网红就好，红花的。Hello， 小哥准备出发，走啦！搞的，哎，你踩到我了，我会跟他慢慢越来越熟。这个鱼，他们其实脚程挺快的耶。没有，他们会跟着走的。好不热闹啊！挺有本事嘛，一下找到了马的所有的钥匙，今天就准备上路了。我们已经要上路了，你杵在这儿干嘛？对啊，我让一个人来帮助你们，他就是我们的小玉。小玉在此，小玉在此。看一下小玉的身手吧。强大的气场啊！嚯！这条路非常的艰险，你们几个又押运着我的货，所以我派身手不凡的小玉一路保护你们。好，那咱们人妖同走是吧？
小月月，你很高兴这个邀加入我们了，今天思路特别活跃一点。对呀、啊，你看笑容笑的。这个山路非常凶险，不加快脚步，天黑之前都出不来，知道吗？走了。好的，这个口气我非常喜欢。天色不早了，早去早回，不要耽误了时辰。是，大王。哇，好神奇呀、啊！来马儿。茶马古道是以马帮为主要交通工具的民间商贸通道，西游团将在滇藏茶马古道步行近7个小时，面对道路艰难湿滑，西游团将如何克服这重重障碍呢？哇，像这种要特别小心，特别滑是吗？对。小玉，在说你人间的名字叫王志是吗？是的，我们还是用你人间的名字吧。好的。终于踏上平坦的大道，茶马古道。哎呀，太棒了！小心一点。寒天里，这种湿哒哒的很讨厌。一路都是上山啊！世家，这马怎么过去？这脚被他踩了，我已经被他欺负过了，回一瘸。你惹我，别打他，月月。我从来没有那么狼。贵在黑营养，饿了先吃糊。本节目由南方黑芝麻糊独家冠名。西游路上醒着拼，累了困了，喝东鹏特饮。马上不去，老师他们等一下，东西掉下来，马上不去啊，滑。世家，哎，怎么了？就知道，在哪儿呢？在哪儿掉了？他上不去了。上面，需不需要我们帮忙啊？还有锅也掉下来，哦，碎了吗？你会做饭吗？金世家，你身后还有好多瓶水哦，掉地上了。我把茶马古道想象成是那种叫一路非常的平啊，然后就很平的路啊，然后这样看看风景，结果它是这样子往上。这么小的。不过当我们女生好处还是挺多的，他们刚刚男生自己说叫我们不要牵马。教育。马蹄儿朝西，驮着唐三藏，带着仨徒弟，西天取经不容易，一走就是几万里。什么妖魔鬼怪，什么美丽花瓶，我先走一步，大家稍后再见。不用走。他是刚来，新鲜劲儿没过去。对，我还很活。哎，他们每个人有名字的吗？都有名字啊。这个叫什么？小不点。小不点，太可爱了。小不点，小不点，你长得好漂亮哦。哎，他两个干什么？啊，我的经典剪刀
来的干活，这样会不太好啊？没事啊，我还有力气。你们要省一省劲儿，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啊。啊啊！没事。怎么了？我被他撞了一下。但胆子蛮大，穿全白来我们节目。你这就跟穿着西装去游泳是一样的道理。哎呦，呦呦呦呀，呦呦呦呀，啊，我的脚被他踩了，腿一瘸，勿念。啊，小不点儿，你到底是不是我的好朋友啊？居然把我的脚，呦呦呦呀，啊，又给我踩了，哎，又被他踩了一脚。我会不会到了山顶以后就变残疾了？哎，可以过来吗？有一个超特别的毛毛虫，哎，你看，我要跟毛毛虫合个影，因为我觉得这样可能会多。世家，世家，你给他的压力太大了。来，你吃吧。你吃吧，这个镜头就是你，你。啊，我们先在这儿休息一下，好不好？小不点儿。呀，我一喊他小不点儿，他就吃东西。山下的朋友们，你们还好吗？我们还好啊，我们又没牵马，我们一路都觉得让你干活，我们觉得挺开心的啊，是吗？我已经被他欺负过了，是吗？他刚才给我狠狠地踩了一脚，请看这里。没事，回去我们凑钱给你买双鞋。啊，这么好，你们走吧，我 go， 小不点，小不点。这一路都是上山啊。报告，我饿了。你饿了？常有的事，肚子在叫。我们经常饿，没事，饿一会儿你就习惯了。对，饿过就好了。我们今天的计划就是要把王志给逼疯，谁叫他跟牛魔王一块儿的，还被牛魔王派来监督我们。哎呀，待会儿我再见到牛魔王的时候，我会不会消瘦几圈，他就不认识我了？但我面只吃了一半，后悔了。我出发前又啃了半个那个巧克力面包，好热。李大爷在那儿呢。那来上来做饭啊。那在这里煮饭哦，煮饭。世家，哎，你那个打火石，我们有一个非常会生火的人哦。把它那豆子铺的铺细点。到位，完了。李大爷，你看他一个打火机就这样。好失败呀！行了，算了。大爷，这个是我最擅长的事。嗯，他很会烧火的。我们那个，大爷需要找一个那个把这个给串出来。一点点啊。哇，那个声音。吃饭了，师傅们。师傅。
哇，好过瘾啊！这样，这个饭有点硬。我觉得好开心啊，有李爷爷，然后李爷爷的老梗儿带着我们，然后走这条路，然后用松针烧火，然后释迦啊烧火做饭，那顿饭吃的太香了。哇，这个咸菜好好吃。这个是什么？是瓜皮吗？刚翻过了几座山。嘿。又越过了几条河，魑魅魍魉，怎么他就这么多？嘿嘿嘿嘿，俺老孙去你！这个是你们走过最难的路吗？当然不是。不是啊，这个挺简单的。哦，这只是有点喘，其他的没有什么。哦，沙漠都走了。对啊，牙酱都降了，瀑布都爬了，他真的会说一辈子这个是吧？啊，不过以后参加相亲节目就要放瀑布那一段。这马怎么过去啊？爷爷，这好像绕不了路哎。这一关呢叫惊吓考验。三，放心，我肯定用全力砸。你砸得很凶哎。连起来就好，你看。你惹我，别打他月月。那要怎么去？你们自己想办法吧。我从来没有那么狼狈。充电五分钟，通话两小时。OPPO R7S 拍照手机提醒您，下节更精彩。特饮发红包啦！微信扫屏盖，千万红包任性派，东鹏特饮带你嗨！朋友，扫起来！年轻就要显得拼，累了困了喝东鹏特饮。我是鹿晗，这是我的 OPPO R7S， Book 闪充是我的秘密武器，充电五分钟，通话两小时，不要告诉别人哦。R7S OPPO 拍照手机。在黑营养，饿了先吃糊。本节目由南方黑芝麻糊独家冠名。充电五分钟，通话两小时。本节目由 OPPO R7S 拍照手机特约播出。这马怎么过去啊？爷爷，这好像绕不了路哎。可以可以，他们说那一边绕。这是马不行，这里。这厉害的玉婆。我去。哦，这可以，这可以，这可以。这可以，这个动得了吗？这个可以动。哎，这可以拿走哎。我来。这个可以拿走，哪一个可以拿走？这根儿就是断的。哦，对耶。妈，这个腿要越来越干了。妈，现在还是不敢走。妈，好，拉好啊。不是，小鹿，你们把它这么抬。我得放这个呀。走。往那边，你往那边扔过去就好了。扔那边就行。OK， 耶，这样就行了吗？跳，他不敢，走，跳，加油，跳，真的，都把那站起来，马儿站起来，坐，来，站着，对，跳，跳，对，他有点卡住，前面有个小凉亭儿。唱京剧的姐，大胡子唱京剧的，慢一点，要过关了，完了。
小师傅，小师傅，哎呀，您乃何方神圣呀？我是本地的土地呀。你确定你不是白骨精吗？我这衣服脱了也是土地公公，变不了身吧？那你把衣服脱了。哎呀，有点难。来，快进来。好，你好，你好，你好。来这儿呢，一是等着让你们在这歇一歇，二来呢，哎呦，前几天有一帮人跟你们一样，也是打这儿过的，说是也是西游路上走的人，打这儿没过去呀、啊？为啥呢？我这儿设了一关，叫惊吓考验。惊吓考验游戏规则：西游团和土地公分别站在玻璃的两面，土地公向玻璃上砸鸡蛋、西红柿等物品，对面的西游团不可以眨眼，若眨眼即为失败。这个一轮里面，五位老师每个老师都要轮流来这一块儿。好，好吧，五个老师当中出现一个老师，这个有出现了违规的动作，就要重新来。好，我来，我来，我来。好，加油！我要上道具了啊。还有道具，鸡蛋、西红柿啊，这都拍到了。接下来就是挑战，开始了，准备好了吗？好，一、二、三、三、三。哇，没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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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行啊，厉害厉害，没眨。下一个换谁？下一个，我来。眼睛老是眨，老是眨。来了，来。一、二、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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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这个眼皮跳上去了。白了，你接下来一轮过去了，我赢了一轮。好，小月月，小月月加油。而我还是数一二三，一、二、三、三、三，扎的凶哎，你扎的，你刚才直接天黑请闭也好了，这么大，然后得一二三，已经输了两轮了啊，我还是一二三，好，你赶紧的吧，好嘞。一、二、三、三、三，赢吗？赢了，赢了，赢了，赢了。到目前为止，我已经赢了三轮比赛，所以我现在要从你们的屋子里拿出三样东西。给你拿一个芝麻糊的芝麻糊，好不好？最值钱的芝麻糊给你。最好喝，最好喝的，你不拿那个就没眼光了。你就拿一个芝麻糊呀，给你们留点，路上饿了吃。啊，土地公你太好了。嗯。该谁了？该我了吗？啊，月月啊，月加油。啊，屏住，预备，一、二。充电五分钟，通话两小时。OPPO R7S 拍照手机提醒您，下节更精彩。我是鹿晗，这是我的 OPPO R7S， Book 闪充是我的秘密武器，充电五分钟，通话两小时。不要告诉别人哦。R7S OPPO 拍照手机，东鹏特饮发红包啦！微信扫屏盖，千万红包任性派，东鹏特饮带你嗨！朋友扫起来，年轻就要醒着拼，累了困了喝东鹏特饮。一、二。三三，你夹得很凶哎，你这是直接睡了算了，你烂的，是你让我砸一次好不好？帮我砸他是吗？对，我帮你数一二三，还是你自己数？就是扔一个过去就行了是吧？那你已经站到我的这边了，对，我来说一下我的立场啊。
争取。放心，我肯定用全力砸。好，这轮让你做。啊，准备啊！我数一二三啊！啊，一、二、三。土地公，时候也不早了，我们现在只要轮流都可以过关就好了，要不然我们下山之前出不去了。不是下山之前，下不了山出不去。那我剩下一次过，必须要一次过是吗？啊，好。那如果没有一次过呢？我挑一个最喜欢的东西让我拿走，然后你们下山。走。来。哎呦，压力好大。加油，姐！哎，三个数，一、二、三，三，三。不要了！我去！哎呀，回家我要眨眼眨个够。哎。是不是他如果打过来那一瞬间，我用头去撞这个东西就不会眨眼睛？你可以试试试试吗？试试，你最好撞到头破血流，就是换土地公眨眼。三、二、一、一、一。我眨了两下，弱爆了你，金世佳弱爆了。你说你这么诚实，我想放个水，我眨了两下，我还只能滋水。金世佳留下来陪你好了，我们继续往前行。你们四个想一个惩罚他的办法吧，用鸡蛋洗脸怎么样？我们可以拿口红或什么在他脸上画脸，然后他继续跟我们往前行。好，我同意。好主意，来，我有口红。姐，你真是个综艺咖，我跟你说，这是一笔画的吗？对，就一笔啊。哎呦，给你把这连起来就好，你看。好了。姐的一笔好浓重啊。哎呀，我再收最后一个礼物，放你们下山了。好。老人家在这里好久没喝茶了，给我来块茶饼吧。没有茶饼，没有。我翻翻看，只有芝麻糊。啊，真的拿到了！哇、哦，土地公，后半辈子，你听我说，后半辈子有指望了。放倒他！不是我，别打他，月月，别打他。你听我说，我来的时候我听李大爷说，李大爷跟老虎搏斗过，我就想今天如果我看到老虎，我就干他，知道吗？我看你大象，我也干他，跑下去了。现在老虎大象我都没有看到，然后你惹我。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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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呀，一组合，再玩个游戏，抱上，再玩个游戏，好不好？把他扳倒。数三十怎么样？我玩一个数字游戏，谁说三十谁就输。二八二九，他输了。哎，二九报仇，他又赢了耶！都输。二十七，你说什么都输。对耶。你要输了，你把那给我；你要赢了，你拿走。对，谁讲到三十，谁就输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十一二三二四二五二六二七二八二九。拿出来，拿过来。茶饼还来，别里头了，还没捂热乎呢，这还没捂热乎呢，你掰一块给我，不行，拿回来了，走喽，再见，拜拜，再见。是平地，要打排球。小玉，小玉，想死本王了，赶紧过来。
把武器都扔了。哎，小玉，辛苦你了，辛苦你了。小玉，你这样就走了？你们这一路给我丢了茶饼了吗？没有，我们靠智慧就拿回来了。没有。啊，反正呢，我的茶饼还在吗？哎，在，一饼也没少。那我就放心了。小玉，辛苦你了。不辛苦大王，你都不怕铁扇公主在看吗？他家没电，他家没电，他家不就你家吗？既然你通过了我的这次考验，在最险阻的路上，你们竟然也过来了，所以说我让我感觉更有了几分信心。那你们接下来就去吧，一定要把我的茶饼拴在翁丁村的神树上。请问我们要怎么去？我们对这路不熟。你们怎么去？那你们自己想办法吧。我们走。哇塞，我们是要转圈圈吗？那我们走了，祝你们好运。加油！你们到翁丁村吗？对，翁丁村。把这个包裹带去翁丁村的那个当当。你们把这个照片拿，就是你把东西带到翁丁村这个当当，找这个当当。当当当当。嗯。当好。麻烦你了，来吧，来吧。再见，李大爷，再见。谢谢大家热情的招待。祝你健康。拜拜，再见，大爷。再见。好冷啊。天都黑。从来没有那么狼狈的拦过车，你们上面全是猪，小月月上好了。师傅，你能带我们去沧源的温丁村吗？顺不顺路啊？顺路吗？好冷啊！不顺路啊？有戏，是不是这家人？是不是回来了？师傅，我们要去沧源的翁丁村，翁丁村可以带我们去吗？去一段也行。翁丁村可以，真的？是吗？哇，这么好的，哇，这么好的。哎，正好。师傅，我们是好人，您不用担心啊。哎呦，月，你可以坐前面，前面舒服也是。谢谢你啊，师傅。师傅，谢谢您。师傅，你是好人。走茶马古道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大家心里面都有一个东西，一个信念吧，就是我们一定要把它走完。其实沙漠跟这儿最大的不同就是，沙漠的时候我们是每个人都不想走，但是在走茶马古道这一段的时候，我们每个人都是哎。我们走吧，唱唱歌，说说笑话，玩玩游戏，我们根本就没有任何负能量的东西，所以我们即使走了7个小时，我们也能把它走下来。透过这一段旅程，我们都开启了自己或对自己有更多的认识。这个是《西游记》的那首歌《敢问路在何方》，我觉得他们不管是什么样的路，他们一定要把这个路弄平，然后继续往前走，这也是我们这趟的精神。我们可以睡一会儿吗？稍微眯一会儿，你小心开车。你们把它打开，里边有一份合同。学生的身份来和他们朝夕生活四天。对，这是一所特殊的学校。要回家？嗯。找谁？爸爸，你爸爸多久没来看你了？刚才有个小孩一直喊着我说找爸爸，找爸爸。我想给他们买点衣服啊、鞋啊之类的。对我来讲，我们在透过不同的旅程，可是在锻炼那个精神跟毅力。妹妹，你说没关系。其实这两天我有些时候，我觉得我跟他们没有什么区别。因为你可以看出那种笑是发自内心的，我们才会觉得我们来是有意义的，我们没有打扰到他们的生活，而我们带给他们原本生活里不曾有的快乐。今天是有
腾讯视频、爱奇艺观看完整节目视频，登微博参与西游奇遇记话题互动，为嘉宾助力加油，帮助西游师徒去往下一站点。欢迎登录蓝天下官网、新蓝网、腾讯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搜狐娱乐、人民网、新华网、光明网、中国日报网、360新闻了解节目相关资讯，下载网易、腾讯、凤凰、搜狐新闻客户端、今日头条、Zaker、看点新闻等平台获取更多节目信息。感谢手机百度、百度贴吧、美拍、兴趣部落、搜狗输入法、QQ 空间、UC、网易邮箱大师、Camera 360秒。